我这次真的非常开心，而且非常荣幸，可以得到老师担任我们的声音指导。没有，我也很开心啊。其实我自己很想请问老师，您当初怎么会答应我这个菜鸟导演？我其实记得很清楚，就是那天你们来我晚上来我录音室，而且我还老给你改时间。然后你们来以后就给我看一些片段，然后跟你们谈话的过程里面发现，哇，你们是超级诚恳的，而且拍到的东西让我很感动，而且我很喜欢，主要是因为我也想要做这些东西的声音这样，然后其实没有机会，也没有人拍这些东西这样，刚好这个片子专门为这些东西拍。我跟你们聊天的过程里面，我发现我要什么，你们都会尽量想办法满足。比方说，我需要很多没有用上影片的资料，那个东西我提出来以后，其实基本上对你们来说增加很多工作负担，你们也记下来，然后回去就真的在执行这事情。这事情让我还颇感动的。对，我想要让这个东西不只是一个单声道画面上看到的，我还要延伸出画面上没有看到的东西，所以我需要超过你给我的资料。那些资料在哪里？我不知道，只有你们知道。所以我就提出这个要求。那我发现哇，你们真的很配合，你们就真的花很多时间把这些东西整理给我，对，而且是有条理的，让我可以找到更多，容易找到更多的东西。那这样可以满足我想要做什么，我就可以比较容易做得到。这东西还是你们很诚恳的。对。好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因为我觉得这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跟老师您的指导，然后真的让我们对于电影这件事情，特别是电影声音这件事情，开了第一扇门。是吗？对。我自己很高兴，就是那个我记得有个企鹅偷人家的材料。然后其他企鹅在骂他，那个围攻他，对。那个呢，我就是有设定，就是这次是他，那其他比较凶的是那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他们在吵架。然后接下来又转到那个一个凶神恶煞的鸟偷他们的蛋，这样贼鸥，对，贼鸥，对。那这些东西都它其实很细节。那如果声音没有把握到，我们不太能够体验，或者不太能够进入那个戏剧的状态这样。但是你透过这些企鹅声音的编辑，你可以感觉到他们在吵架，你可以感觉到那个贼鸥很混蛋，他在偷偷的来偷走人家的东西，然后他们束手无策这样子看他们，这个是我自己很满足的地方。然后那真的也就是因为要有老师的声音，还有老师，就是真的是我觉得再一次让我又重回到了南极和北极。对，因为当就是5点1声道，就是我整个又这个环绕被包覆了，被声音包覆，沉浸感就出来了。对，我的沉浸感又出来了。然后，而且我觉得我也真的就是理解到，声音真的就是电影的语言，太重要的语言了。这部电影里面太多很精彩的地方，包括那个悬崖，然后那些鸟在那个地方，哇，那个我觉得太迷人了。然后有的鸟很近飞走的，哇，那个真的很过瘾。是我自己在做声音，我会觉得哇，这个在电影院里面看这个东西是非常满足。哇，好感动哦，要哭了。没有，真的。